中国最近举办了一场公安产品博览会，展示了自行研发的各式安全商品，从武装无人机到各种先进的生物辨识系统，可以说什么都有。而中国正在建构被称为天网的监控系统，号称只要花一秒钟的时间就可以过滤完13亿人口的脸。天网搭配社会信用体系，让中国民众现在的一举一动全部都难逃在当局的掌控之中。回家开门不需要钥匙、门禁卡或是密码，只要用眼睛进行虹膜扫描就可以。智慧型手机解锁也一样，刷刷眼睛即可。业者表示，现在虹膜辨识技术的准确度已经比指纹跟脸部辨识系统都来得高。中国虹膜识别技术已经日趋发展成熟，目前主要应用于一个是矿山的安全生产管理，再就是公共安全，再就是银行。这款智慧型太阳眼镜则是暗藏玄机，可以协助警方在侦测到嫌疑人时发出警报。不过价格不菲，一套要价20000人民币。中国去年投资在国家安全设备的费用估计是1兆2400亿人民币，比前年成长12.4%。摄影监视器、脸部辨识分析系统都有大需求，而且日新月异。一项实验中的产品标榜可以透过脸部维系表情，分析当事人的情绪，有助警方侦讯嫌犯。就连在公厕取用卫生纸都可以刷脸管控。中国过去为了加强对西藏、新疆等地的监控，开发出天罗地网的监视系统，现在扩及其他地区，总共架设1亿7000万台监视摄影机，并计划在2020年之前增加到4亿5000万台。广东地铁站最近也率先启用了脸部辨识系统来过滤所有进站乘客，上海机场则推出脸部辨识自助登机。根据去年英国广播公司记者对中国监控系统天网的实地测试显示，贵阳公安只花7分钟就从茫茫人海找到他。天网号称人脸辨识准确度达99.8%以上，只要一秒钟就能把全中国人过滤一遍，两秒钟筛完全人类的脸。Pression sur mon visage, la caméra peut me reconnaître même de profil et jusqu'à 30 degrés en rotation sur la gauche ou sur la droite et 15 degrés de bas en haut. 中国还搭配监控系统推出社会信用体系，并计划在2020年之前建构完成。14亿公民的生活做了什么、买了什么，全在当局掌控之中。Here's our chart of excellence models. I'm the second one. 以这个执行信用评分计划一年的农村福玉山来说，奉公守法、热心公益的居民会被加分。乱丢垃圾就会被扣分。It's because I help to keep the village clean. I also help people improve our environment.And I help people become wealthier. I'm proud, but it's also a lot of pressure, because when you're on this wall, you always want to be better. Using the mechanism of social credit, we'll be able to establish a blacklist of people and create a system of punishment. 信用好的人，银行贷款比较容易；信用不良的人，可能买车票、机票都有问题。不过，中国这套维稳的要角。可能随着美中贸易冲突升高，面临破网的危机。由于欧美拒绝供应监控核心技术以及设备芯片给中国，未来这个全球最大的监控系统可能陷入瘫痪风险。记者陈秋梅报道。